大家好，我是台语老师苏彦德。今仔日我要念这首台语诗，叫做《生命的歌》。我要把这条歌献给新老病院小诗班甲喜乐合唱团。有一条平安的诗歌，朋友在吟唱的歌，伊是新生命的歌，唱完心内袂孤单。感恩的歌声无停煞，生命的歌永远压袂花。有一条喜乐的歌，患者在吟唱的歌，信仰顶头生的歌，唱出生命的水泉。优美的歌声烫心肝，信心的歌保守你甲我。有一条稳定的诗歌，上帝在呼召的歌。伊是救赎咱的歌，主的痛听袂变卦，生命的歌声温满满，安慰的歌心情会快活。有一条祝福的诗歌，人人在吟唱的歌，伊是感动人的歌。上帝恩典有够大，象山遐尼悬，海遐尼阔，祝福的歌，你我唱袂煞。多谢。